试验的时候，哎，我都不知道这个是。你怎么用这个嘞？这个不好用吗？你们俩还太漂亮，做的这个。对。那维护嘞？我现在不知道。然后你俩还找人设计的下面设计的 logo， 是吧？还是我的亲戚。对呀，我们家用的话，现在我觉得也蛮用心。还有一个是这个。你们在百度上推广了吗？